眼前是原木砧板的制造过程，旋转机上的锋利刀具对木头进行切削，一个砧板的基本雏形就出来了。然而，制造一块砧板并不是一项轻松的任务，加工的详细步骤始于原材料的精挑细选。这家工厂通常选用榉木或樟木作为首选材料，其高密度的纤维是确保砧板坚固耐用的关键。首先使用电锯将木材分割成统一的尺寸，为后续步骤提供一致的基础。接着木桩按照规律排列，整齐划一的码放到木质台座上，这一步至关重要，必须确保每根木头在同一水平线，因为这是提供清晰切割路径的关键所在。为了防止木桩偏移，还需使用马王钉将其与台座紧密相连。这种带有2个尖刺的钉头，通过敲击就能使2者牢牢地固定到一起。完成这一步骤后，工人开始调整木材切割机的高度，一旦启动机器，上方的电机提供动力，并通过皮带传输到锯轮，使锋利的钢锯迅速旋转，开始逐渐地切削原木，将不规则的活口锯除，使每根木头的高度达到一致。在经过下一轮的切割后，多块均匀厚度的板坯初步成型，如此往复，机器不停运作，直到切割到接近钉子的限制范围，这样砧板便能批量成型。然而现在的砧板还未完全呈现原状，因此工人利用圆规工具规划出理想的路径，再操作带锯沿着路径切割。这是一个技术含量很高的工序，首先你必须要有手，因为没有手则无法完成这一工作。这一步骤的完成，也意味着切菜板的初步形成，但对于工厂而言，也仅是完成了1/2的工序。随后将初步形态的切菜板固定到刨床上，分别对砧板的正反面进行刨削，去除木材表面的凹凸和不规则。此步骤可以多次重复，直至达到所需的平整度。同时，侧面也会进行刨削处理，工人需调控机器的刨削深度和进给速度等参数。缓慢接近的木材会被转动的刀具迅速啃咬，其原理基于刀具和木材的相互回转，如此每块砧板的规格便能达到一致。接下来这台机器被称为砂光机，也叫木材打磨机，其主要作用是对木材表面进行磨光处理，以达到理想中的光滑度。为了更进一步的抛光，还会在砧板的表面涂抹润滑剂，然后手工进行精细研磨，使砧板变得更加细腻，让用户在使用时能够感受到出色的切菜体验。经过这一系列的加工后，砧板的表面残留着大量的木屑和灰尘，因此需要使用清洁剂对整体进行彻底清洗，之后放置在通风处晾干。这个过程通常需要足够的时间，以确保表面完全干燥，从而能够进行下一步的喷涂处理。再使用专业的喷漆设备，均匀的喷洒涂层到切菜板表面，确保每个部分都得到充分覆盖，使砧板表面附着一道棕褐色涂层。众所周知，砧板是用来切菜的，那么给砧板喷漆是否多此一举？难道是为了提高光泽度或增加其他特殊效果，以便能卖个好价钱吗？最后将切菜板套入透明胶带，再进行热塑包装。现在这块能够轻松拍算的砧板就制造好了。在这一系列精心工艺的加持下，原本毫不起眼的烂木头无疑会成为厨房中不可或缺的得力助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